你已经把玻璃靠移，什么歌大家听得出来吗？周兴哲为了宣传自己的演唱会，特别开直播与粉丝互动。来到点歌环节，没想到他的经纪人给了一个大挑战。我们经纪人说辣台妹，好，我们来个辣台妹 R&B 版。Yes, let's do it。你是把我推倒音。中不会搞音。真的太困难，希望 Eric 练好之后可以在演唱会上表演给大家看啦。不过除了 R&B 版辣台妹， Eric 还翻唱了多首热门歌曲。眼看着你难过，挽留的话却没有说，你会微笑放手，演唱会票买起来，在现场享受 Eric 的动人歌声啦！完成了，周梦姐报道。